爱宝说美股新一期的节目正式展开分析之前，让我们再次强调那句话：本视频只是作为交流学习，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。那么昨天呢，在涨的板块就是银行板块，是吧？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JP Morgan、BRK、那个美国银行，然后高盛、大摩都是涨的。然后呢，这个基础材料，然后大宗商品这个板块呢涨得也不错，是吧？那么医药板块呢，主要是被李来给带崩了。我觉得这些板块呢走的都算是正常或者平稳，是吧？那么唯一的不正常的或者是走的不平稳的板块，其实呢就是大科技板块，尤其是几家巨头吧，几家巨头。这个昨天波动最大的就是特斯拉，对吧？其实我们回到这个大盘。昨天这个开盘啊，其实这个开盘大涨的时候啊，我们就知道它是一个诱多啊。昨天这个开盘的时候，这个特斯拉涨得非常猛啊，一度是涨了 4.66 是吧？谁不迷糊呢，是吧？很多人都迷糊得很，然后呢，直接跳水是吧？直接跳水。这个跳完之后呢，这个昨天是一个标准的拉高出货，是吧？其实很多人都在说，哎呀，特斯拉能不能追涨，是吧？反正我们的意见就是一直很明确，是吧？20号之前我们不会去买任何科技股，我不管你这个到底要不要反弹了。虽然最近呢，我们就买银行、买大宗买这些就是价值股板块。科技股板块随便你表演啊，因为这个之前我们减仓科技股，我们是为了躲避3大风险。之前我们已经这个观点已经强调很多次了。特朗普入驻白宫，美联储议息会议，科技巨头的财报，这3大风险目前一个都没落地，是吧？就是你起码得落地一个吧，至少你有这个特朗普已经入驻白宫了，我觉得科技股企稳了，没问题，是吧？他一个都没落地啊。你本身就是为了你减仓就是为了躲避这3大风险嘛？这3大风险还没有发生了，还没有开始啊，它不叫没有发生，还没有开始，它仍然是很大的风险啊！你不知道特朗普上台之后会讲什么东西，你不知道美联储今年的货币政策预期到底是降息几次，你不知道科技巨头的财报怎么样。那么这3大风险，任何一个风险都很大了，所以说我们现在更适合按兵不动，等一等。有人说这个到底在什么地方抄底？我觉得我现在没有答案。为什么？我们现在我们不知道这里的回调，它到底是什么样的级别的回调。如果说它是一个牛市里面的健康回踩，那 OK。是吧？那么跌到这里，这个5670吧，跌到5670，那应该就是企稳的。那这里因为这个地方是有很强的支撑，就这里，我们换个颜色，是吧？这个黄色的线这个位置是有非常强的支撑啊，因为它正好跌到这，然后这个200日均线也在往上走嘛，就差不多这个位置呢，正好就是这里的一个支撑，然后呢再加上这里是个。头肩底啊，头肩或者圆弧底吧，这里这个支撑是很强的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这个200日均线的支撑吧，所以说这个位置的支撑是非常强的，非常强的。所以说，如果说它是牛市里面的健康回踩，那么它跌到这个位置一定会反弹，是吧？而且这个巨头跌到200日均线也会有反抽的，就甭管什么垃圾股啊，只要是巨头跌到200日均线都会有反抽这是第一。但是我们不知道，如果它不是牛市里面的健康回踩了，它是熊市来了呢，那这个地方它的跌幅就会非常大了，是吧？那有可能至少跌个你看这一波都跌10%吧。我们现在从说白了，我们现在从最高点才跌5个点，这算什么回调？你去年涨了这么多，是吧？它才回调5个点啊。5个点的回调，我觉得都不算回调了。而且这个位置它是个头肩顶嘛，对吧？它不一直在破，昨天呢涨到5日均线就开始往下跳了，涨到5日均。昨天做多的人了，应该是都被套住了，
其实这个怎么看啊？你看前一天的 MACD 的 DRF， 这个就这个地方，大家注意这个位置，注意我这个箭头指的这个位置啊。前一天那个不，我就看大前天，大前天就1月10号这一天 ，DRF 是负的23%。昨天是涨了吧？昨天涨了之后呢 ，DRF 变成负的28%。昨天呢？昨天大家可以看到，它的 DRF 变成了负的31%。这个怎么理解？MACD 的 DRF 它反映的是多头的动能，就是反映的是多头这个市场到底是被多头掌控的还是被空头掌控的。如果是 DRF 是小于0的话，一般我们认为是空头在掌控的市场。那空头掌控的市场，那开盘大涨，那是不是个很明显的诱多？那么我们如何判断昨天的上涨它是诱多呢？因为很简单，你如果大涨，如果是真反弹，你的多头的动能是不是变得更强了？是吧？但是你从负的28%变成了负的31%，那想象一下，那是不是多头的？你想想，大盘正在涨，多头动能反而变弱了，那这个结论应该很清晰了，这就是诱多，是吧？就是诱多。OK， 我们回到这个巨头啊，昨天走的最难看的就是特斯拉，对吧？特斯拉呢，其实没什么可说的吧，高开低走，单边跳水，直接出货。昨天呢，其实这个东西啊，是不是盘后被起诉了是吧 ？SEC 在联邦法院对埃隆·马斯克提起诉讼。你看早的这7点钟的新闻吧，那肯定是昨天那个机构已经提前知道消息了。但是啊，你昨天你应该干嘛？你看到谁你就应该跑啊？看到大摩你就应该跑啊！大摩是标准的，大摩是反指啊，是吧？大摩之前说什么英伟达时刻呀，什么特斯拉，还有什么英伟达不会什么，他真的挺反指的，就是大摩一般唱多的时候啊，你就要谨慎一点了，是吧？就要谨慎。他妈的这个位置说他唱多一下，特斯拉暴涨4.66，怎么看都觉得是阴谋啊，是吧？怎么就是你唱多，我觉得涨也可以，对吧？但不可能涨这么多嘛。所以这个位置呢，拉高出货应该是个必然的。那可能在这个地方还得跌的，这特斯拉呢，估计还没有跌到位啊。昨天这么一跌，它原来是这么一个箱体，那现在呢变成了这么一个箱体了。按照这个下降通道的震荡，那我们结论呢还是很清晰啊。它没有突破这个通道之前，不要进去抄底啊，因为你不知道，就假如它这个通道现在变成这样。是吧？它假如这一次特斯拉它的 K 线呢，就是这么一个形式啊，然后这个地方再跌了280再反弹，那你抄底都不抄在了半山腰是吧？我们买在右侧，机会属于有准备的人了，就是你等它突破，等它反转啊，因为这个特斯拉呢。今天晚上非常关键啊！如果说今天晚上再跌一跌，那可能过2天就要跌破50日均线了。下周还有财报呢，是吧？其实现在就是你现在买入特斯拉，相当于是在赌它财报。至于这个财报你要不要去赌，你自己去判断。我们是觉得特斯拉的财报呢，可能不是特别好，是吧？因为你的交付数据是负增长，你跟我说你这个财报有什么好赌的呢？是吧？你这个吹的，你无非就是吹牛逼嘛，吹什么自动驾驶机器人，但这个牛逼已经吹了很长时间了，是吧？我觉得这次财报呢，应该没有什么惊喜啊，奈飞最近也在跌着，可能是因为这个加州大火，是不是这个好莱坞或者是那些制片工厂
被烧了是吧？对它有一些影响。当然，但这应该也是涨多了，应该也是涨多了。这一波其实也是破位了。这里的5日均线已经击穿了5日均线的，这个叫死亡十字星是吧？这个肯定是很看空的形态啊。英伟达这个其实也是个昨天也是个拉高就出货了，然后这里也出来好多新闻啊，拜登大动作不断。又签署行政命令，加速推进人工智能基础建设。我感觉最近这个拜登怎么好像跳的挺那个，是不是这个快要下台了？他妈的，临上台之前给特朗普一些很恶心的后招呢，是吧？有点这种感觉啊。最近这个确实这个消息满天飞，是吧？AMD 那还得跌是吧？还得跌，这个没什么可看了，这个还是比较弱的，比较弱鸡的公司，我们暂时就忽略吧。谷歌也有点涨不动了，你看这个每天都在高开低走啊，这个明显是在出货了，苹果这个也是昨天反弹到主力线上方，马上就跳了。微软这个也是一直在跌，这个也没什么可看，就基本上没什么可看的。这个巨头这个空头炮又走出来，这个英伟达亚马逊也要补缺口了，博通。昨天也是涨到5日均线就开始往下跳了，我是觉得最近的科技股啊，你也不用花什么心思啊，它这没什么行情啊。银行股呢，高盛这里已经横盘了2周了，那这一次财报呢应该是个利好消息啊。JP Morgan 你看是不是突破了 ？JP Morgan 是不是涨得很好？你看，我就不说，当然没赚很多钱，我们也承认是吧？但是它是不是涨得很好？是不是已经突破了？这么新高了吧？新高了吧 ？BAC 其实也走的也还行，是吧？也在这个横盘震荡。我们当时在这个地方买吧，12月25号左右开始让大家去布局银行股，是吧？而且前段时间这个 JP Morgan 和这个美银啊，给他们员工的年终奖多发了20%，那这个我觉得应该是个利好消息吧？那肯定是因为这个业绩不错吧。剩下的我们看工业的方面，其实这些都走的不对吧？你看这个火神材料吧，这些都是大宗啊，宣伟吧，这个其实昨天也走的不错。然后这个卡特彼勒就是昨天也开始涨了的。然后我们再看这个我们买的那个什么道氏化学，什么宁德气体，像类似这样的公司啊，反正肯定都不是大家特别喜欢买的公司了。你看这不涨了1个点吧？这个我们来看一下，也涨了1.39，这个就走得很好啊，是吧？你看它这个技术形态走得非常健康，昨天又突破了，这不很明显的突破嘛，是吧？很明显的突破。当然我们现在就买这些东西啊，其实买这些东西啊，我建议大家也不要上很重的仓位的。有人说我可不可以满仓？这个我觉得我们就有个3成的仓位。买这些就是让自己不亏钱就行了，是吧？因为我们最终的目标呢，肯定是要抄底科技股的，科技股才能让你赚大钱啊。你买那些银行呀，买什么工业呀、军工啊，类似这种东西啊，它只是说让你少亏点钱，或者是让你能把这个利润给保护住，是吧？当然这个把利润保护住也是很重要的，因为你现在少亏10%，可能这个未来呢，那可能就是一个利润了，就是个利润。OK， 这一期节目呢就到这，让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